小爱同学，扫地。好的，扫地机出动了。哎呀，摔疼了吧？咱们拆开检查检查。顶部触摸面板，底部4个脚垫，4颗螺丝。底壳1圈的缓冲泡棉。抽出外壳，像不像咱们之前拆的苹果路由器？现在可以看到主板了。断开供电，断开扬声器。音响底座是一个导音锥，可以让声音向四周扩散，还有12伏电源插座。然后是扬声器，4欧姆，双层磁石，振膜浮动呢可以非常大。音箱里面呢还有一块吸音棉，可以防止谐振，避免那种噗噗的声音。这个箱体呢和咱们之前拆解的1代相比较呢，缺少了2个低音辐射器，但是这里呢多了一个声孔，声音从底部呢折返出来。主板4颗螺丝，断开上面排线。2代主板，屏蔽罩全部撬下，背面是空的。首先是它的音频处理器，全智 R329，往右呢是一颗凯霞的存储器，原名东芝，存储它的固件信息。下面是一颗恩智浦的蓝牙 WiFi 模块，2组天线呢分别印刷在电路板上，这里还有一组。再往左，一颗德州仪器的 TPA3138，是一颗立体声音频放大器，但是只接了1根通道，经过2颗电感通向扬声器。对比之前的1代呢，更集成化了。继续拆顶部触摸板，拧下所有螺丝。顶部的小板呢已经拆出来了。首先是一颗新城的跑马灯控制芯片，控制着1圈12颗 LED。中间是一颗德州仪器的触摸控制芯片，四周呢还有6颗龟麦麦克风。结构看完，最后把它的音箱接到我的 6SP 上试一下音效。下辈子不一定还能遇见你，所以我很珍惜，不敢大意。讨厌了天上见，有夜就这么聊天。看来这个2代音箱呢，音效还是不错的。